相信对象睡眠质量相当不错啊。看看他长啥样。口水鸟，我靠！咋就是你啊？阴魂不散。作业写完了吗，小妹妹？哎、弄疼我了。一天怎么净给我捣乱呢？走了。哎，子弹哥。干嘛？你不想起了？撒开，撒开。哎呀！干嘛哟？干嘛？我真成年了。啊。除非你嫌我丑。除了脸吧，肥点儿，其他还行。走了，小屁孩。我出吧。咋的？我出五百，坐下。你说你才多大呀？哎，你着急相亲干嘛呀？我相亲就是想体验一下爱情的甜蜜。你笑死我了！小小年龄，你懂个屁爱情？你懂个六爱情？你知道什么叫爱情吗？啊，你懂啊？你懂吗？你？我懂。笑死！怎么不懂？小屁孩。走，我饿了，陪我吃饭。哎，不去不去不去，除非加钱。我不刚给你五百吗？你咋这样啊？刚刚是你让我坐一下的五百，那站起来是不是得加钱？哎呀，我不管。哎，你，不陪你玩了，小屁孩，回家。哎。